你都不会被咬的。这是什么？人参果。人参果。瑞克。这根本就是史瑞克的宝宝。今天最深刻应该是山塘街的部分，因为其实这边它，我觉得它是一个古镇皮，但是现代古的一个地方。那当然也可以坐游船，然后去看看这些水上人家们真实生活的一面。说它是东方威尼斯，我觉得也不为过。而且进来的基本上都是才子才女，对吧？哎，不是才子才女不会进来，都在外面啃鸡爪、啃完了进来的另当别论啊。拙政园还是跟印象中一样非常非常的漂亮，它是苏州最典型的园林代表。觉得思想拙政园这个很好玩，就是我们很喜欢拍照，然后你就可以早一点起来，有自己一整个园林的感觉。它就是一个官啊，被贬了之后一气之下就花钱买了地盖的院子，所以大家可以来这边逛逛，就是体验一下有钱人都是怎样任性的。我觉得虎丘哦，就相当于这个意大利的比萨斜塔。那在现场的时候，看到很多人就是有模仿这种比萨斜塔拖着斜塔的动作，啊，非常好玩。哇哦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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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请出来吧！可以直接把螃蟹拉起来，然后之前都没有这种经验，觉得很好玩，而且船超级晃，可是很刺激。